财富大楼关心您的睡眠品质，爱打呼的曾主伟，曾主伟，曾主委，现场教学口咽动作，帮助大家减少打呼的频率，口咽动作是什么？让声音变小，让声音可以变小。好来，觉得自己会打呼的举手。哎呦，李定不会啊？对啊，因为其实我也是对打呼很敏感的人，就只要别人打呼声，我是一定会马上起床的人。别人打呼会吵到你，那你怎么知道你打呼会不会吵到别人？对啊，你会不会打呼？我你怎么会知道你自己会不会打呼？我问过，就是他们都说我是，你女朋友说你没打呼的啊？就是因为就是团员一起睡，然后他们都说我就是睡觉的时候很安静。练习你的舌头的整个灵活度，它会对打呼有帮助，能够让打呼声变小。第一个动作，舌头往下，这个动作，这个频率要多久啊10秒，你稍微维持5到10秒。往下 ，OK。另外一个是直接顶到上颚，整个这样上去，放上去，顶上去，嘴巴里顶上去，一样用力顶10秒，然后呢收到下面去，舌头下面啊？前面的牙齿后面，整个摊下去，整个往下摊下去，10秒，再来手顶着装可爱，来用舌头顶它，用舌头顶它，左右哦，分别10秒，晚点换另外一边，把你手顶起来，这几个动作就会让你的打呼声变小。在练舌头力气，灵活度啊他。在练力气啊。刚刚有讲到说，为什么睡眠说打呼要怎么侧睡？瘫下去因为你正睡的时候，你就会往后躺，你那个悬雍垂啊，对，就容易挡到你的那个呼吸道。这个声音，好，这样子以后让声音变小，诸门获益良多。于是乎，怎样？你我临时决定，好不好？刚刚谁说中的？吴医师啊，吴医师，吴医师特别购买了2000块的水果礼盒，赠送给诸位，扣2000。好，好甜哦，谢谢吴医师。我们要对猪好一点。对，好了，接下来还有47秒，请出下题。考前重复阅读还是自我测验学习内容能够记得比较久？请抢答。朱心怡，自我测验，重复阅读没有帮助。我觉得我们考前的时候应该很多都阅读过了，所以应该是把错的题拿出来看一下，所以看他说，我到底还会不会？我觉得比较只是读没有用，啊。只是重复的读没有用。我觉得重复读表示你可能没有懂，但是测验会看你到底懂还是没懂，懂了就 pass 过，也不用管它这样子。自我测验，请揭晓。漂亮。考试之前呢，你如果问那个学生说，你都准备好了吗？他如果已经念过那个东西3、4次以上，他通常会信心满满，他会觉得自己胸有成竹。但是呢，考出来的成绩反而不尽理想哦。那原因呢，就是因为你会觉得说，你好像都有看过，但是呢，其实你在过了一段时间，你大概记忆的程度只剩下1半，那另外那1半你已经完全忘记了。但是呢，我们常常会从错误中学习成长，这也是为什么，其实我觉得在考试的时候呢，最重要的是写考古题，因为呢，当你在写了考古题以后，很大的一个帮助是，它直接帮你抓重点，因为你有时候看了以后，你看的东西你记起来，可能它根本就不是重点。然后第二点呢是，这个东西错了，你就会产生了一个印象，就知道说，这个地方我不会，所以呢，你下一次你就会记得这一个你错的地方，才会帮你找出你的盲点。所以因此，自我测验比重复阅读更重要。全新赛事带你一起长知识，用你的智慧解锁财富大楼，按赞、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全新攻略，快点来订阅。